位同学大家好，我今天来介绍我的多元选修课程《贸易打造的世界史》，我是张家珍老师。那我们这堂课到底课程内容目标是什么呢？第一个，结合时间、空间与经济学的概念，这在讲的就是利用历史的时间观、地理空间观以及公民的经济学的角度，把这三样东西结合在一起来讨论贸易的形态。第二个呢，运用现代的科技资讯呢，以及呢以往的历史经验呢进行对话，也就是各位的生活经验里面你所看到的贸易的方式、贸易的形态，还有进行贸易的商品，好，还有一些人呢在这贸易中呢进行了一些管理的情况。好，第三个呢是现在非常重视的，培养多元思维与国际的观察力。那我们主要呢要选择这堂课的同学呢，你必须要对于世界经济发展呢、全球化的现象呢、贸易的形态啊、行销的方式有强烈兴趣的人，我就很欢迎你来选择我这堂课。那我们的课程的活动以及评量的方式呢，有课堂的参与、分组讨论、还有实作啊，以及上台的报告，还有以及最后的期末报告。那贸易打造的世界史的课程内容呢，我们会讲到了关于物产的流动、气候的变迁、人群的移动、历史文化的发展以及生活的形态，以及各国的政策如何牵动的世界贸易，以及呢这些物品的交换好带来的一种经济的发展又是怎么样的一个延续到现在呢？好，那当然世界各地有很多的贸易活动，所以我选择的主要设定的国家都会是以圣心会所在的位置为主。好，那再来呢，因为我们还是要强调历史的时间的一个部分嘛，好，所以我们这边的话时间设定在19世纪以来的整个全球化的一个现象，以及工业发展以来的带动的这个贸易啊，好，商品的好这个活络的过程。好，那还有就是商品的 logo， 好，可以看到这是好亚马逊，好，就是网站，好，一个网站的 logo， 它 A 到 D 它代表什么，或者是这个是一个快递公司，它在这边呢它的商标里面有带有一些什么样的含义。所以我们在课堂上呢也会邀请同学来制作一些你想要设计的商标的理念，在你的这个厂牌里面你要怎么呈现出来。那这是我们课堂活动的照片，好像写学习单，还有桌游的活动，以及一些体验活动。最后一定有期末的成果报告，那大家都要轮流的上台呢，去分享你的那组主题的内容。好，那最后呢，老师要讲的是，如果你真的对这堂课很有兴趣，非常欢迎你选择。那当你选择之后，请一定要保持着你的这个心念来参与课堂的活动。以上是我的报告，谢谢大家。